风花雪月自在大理。大家好，我是牧羊。2023年的五一劳动节马上就要来临，提前祝大家节日快乐，合理安排好自己的出行计划。有机会的话也可以来大理旅行游玩。昨天咱们看了下碟啊，今天我们看一个上碟。这边是3楼的一个位置啊，是一个楼道的位置，这边就是我们入户的一个门头。入户进来了以后是厨房，开放式的一个小厨房。目前这个产品还在做进一步的优化。这边是一个开放式的一个小厨房，前边就是餐厅的一个位置，这边是鞋柜。鞋柜前侧这个位置啊是衣柜的位置。再往前边走就是餐厅和客厅的位置，客厅的前侧就是它的一个小阳台。这是一个南北向的一个上碟，为了大家更好的参观的话，下碟和上碟都是在平层上做的，但实际的话这个上碟是在3、4楼。这边是3楼的主卧室，南侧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落地窗。上碟的房正面积是74个平方，也是只计了3楼的面积，那4楼的面积全部属于赠送，加上赠送的面积和露台的面积差不多在134左右。这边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客厅、餐厅的位置。3楼的话有一个卫生间，位于一入户的一侧这个位置，比较大的一个卫生间。卫生间里边都是做好的。这个产品是精装修交付，但是是不带家具的。这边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入户的位置，入户进来了以后是厨房的位置。这是整个客厅。这边是上4楼的楼梯。这边是我们刚才看到的3楼的卧室和阳台。我们从这个位置再看一下整个它的一个格局。这边是上4楼的楼梯。一侧的话啊，也可以放置一些杂物。4楼一上来这个位置的话是一个卫生间，左侧的话是一个榻榻米的一个茶室。上碟这个产品目前还是在做优化，最终的格局和这个格局啊有一点相似，但这个不是最终版，所以还是请大家有机会的话来实地感受。榻榻米的小茶室的左侧就是4楼的主卧室，3楼一间卧室啊，4楼一间卧室。南侧落地窗外边就是它的一个15平的一个露台。这个产品交付的时候，这个露台是封着的。这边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4楼的一个格局。卧室的面积还是够用的，做一排衣柜，然后南侧是落地窗，所以它的采阳采光是很舒服的。房正的面积是74个平方，1、2楼是一个下碟，3、4楼是一个上碟。1、2楼的话是下碟送院子，3、4楼是送露台。上碟大概是120多到130多个，下碟的话是140多个到160多个。这样的大理苍山下的小别墅，希望你会喜欢。我是牧羊，我们一起感受云南大理院子里的美好生活。